一部90年代的科幻片，由于画面过于骇人，成为很多人的童年阴影，甚至需要删减30分钟才可以呈现。精致的画面结合对科学的幻想，使它成为了一部难以超越的经典。在2035年月球基地的建成，从此人类的太空科技开始快速发展，逐渐放眼整个太阳系。经过20年的不断努力，建造了一艘名为领域号的太空飞船，前往太阳系边缘探查。结果，当飞船经过海王星时，却毫无征兆地离奇消失。人类花费数年时间寻找，依然音讯全无。就当大家逐渐将这件事淡忘时，近地空间站突然收到领域的信号，里面夹杂着凄惨的求救声。为了解开飞船消失7年的谜团，人类再次驾驶侠侣号前往海王星探查。此次任务包含了各个领域的工程师，其中维尔更是引擎方面的佼佼者，不止研制出先进的曲率引擎，同时已经将它应用在领域号上。经过56天的飞行，飞船来到了海王星附近。然而就在调整方向时，前方突然出现强烈气流，整个飞船不受控制的被